他没说什么吗？小姐说，老爷辛辛苦苦把他养大，挺不容易的。小姐都哭了。土哥啊，去把大弟叫来。 二弟他们要上哪儿去啊？听他们说，要到很远的地方。很远？那得什么时候回来呀？二弟他没说。哦，对了，妈，我想过几天去城里看看天良。你还去看他？咱们家沾上他，没过个一天好日子。这次要不是天良，那我跟二弟我们就都得死在山上。 所以我想进城去看看天良。大弟，哎，我们老爷叫你去一趟。你们老爷叫他去干什么？去了就知道了。那行吧，妈，我过去一趟。嗯，走了。 老爷，大弟来了。 老爷，大弟啊，这五亩田本来我可以不退给你们，现在我改变主意了，田我退给你。不过我可有个条件，每年收割稻谷的时候，我派人去收，我按市价给你钱，你看好吗？哎，那就按奴老爷您说的办，我谢谢您了。 那没什么事儿，我就先走了。哎，土哥啊！哎，老爷，你进趟城，告诉小姐，田我还给大弟了。你让他回来吧。哎，我去了，老爷。土哥啊！哎，老爷，你进趟城，告诉小姐，田我还给大弟了。你让他回来吧。哎，我去了，老爷。真的？奴老爷说把田还给咱们。对，奴老爷说田贵咱们种，等田里长出来的庄稼，他负责来收，收完了以后，按市价把钱给咱们。真的假的呀？真的。那田契呢？田契，奴老爷说会给咱们的。没有田契，他说呢就是个屁。 二姨太，土哥儿，你进城干什么去了？干嘛总往城里跑啊？老爷想，老爷想什么？快说。老爷想把小姐接回来。什么？把她接回来？土哥儿，哎，晚上上我这儿来一趟。 说，怎么回事？老爷同意退还大弟他们家田了。说让我明天进城就把小姐接回来。什么？老爷让你把小姐接回来？这个王八蛋，这不明摆着跟我们作对吗？
能说是跟我们作对呢？土根儿，你不知道老娘肚子里怀的你的孩子呀？你竟然敢偷偷背着我去接那个贱女人回来，你良心被狗吃了！二姨太，人家小姐好歹都是老爷的亲骨肉，就因为她是老爷亲骨肉，我才担心她呢。担心什么呀你？你怀着孕呢，别生气啊，影响孩子。你想想，将来咱们孩子长大了，那老东西一死，咱们可就是奴家大院的主人了。到时候你就是老太爷呀，奴家的大院，奴家的田，可都是咱们的，那可是享不尽的富贵呀。你怎么还能把那个贱女人接回来，跟咱们争夺家产呢？我告诉你。你干，我还不干，我可不能让那个贱女人回来坏了我的好事。二姨太，我不能对不起小姐，更不能对不起老爷。这种事儿，我不干。你这个窝囊废，我怎么能跟你这个笨蛋生孩子呢？我不管，反正等孩子一生出来。看我怎么对付他！我巴不得那个老东西现在就死了。臭婊子，我现在就要你和你肚子里臭崽子的命！老爷，老爷，要杀就杀我吧，要杀你就杀我，老爷你就杀我吧，杀我！忘恩负义的东西，你也得死！老爷，这。老爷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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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老爷。
怎么了这是？啊，这谁呀？二姨太，我们在回来的路上，在河边发现的卢老爷。老爷？喂，你说什么？奴老爷被人害死了。爹，嗯，出什么事儿了？谁死了？奴老爷被人害死了。奴老爷死了？爹，爹，怎么了？东西死了，哪个老东西死了？奴老爷死了啊？怎么死的？说是被人害死的。老东西，他还有今天。光汉，想办法，一定要把永和珍珠给夺回来。还是把小姐接回来吧。接她干什么？小姐毕竟是老爷的亲骨肉，这时候不接，什么时候接啊？他还认他这个爹呀？老爷呀，你怎么就走了呢？哎呦，你也太狠心了吧，老爷。这人呐，真是的啊！昨天大弟回来还跟我说，我老爷准备还田了，还说我们种的稻谷他负责收。这怎么了？说死就死了？会不会二姨太跟土根儿谋财害命啊？嗯，有这可能。得把奴小姐叫回来。叫她干什么？奴小姐是奴老爷的亲闺女。咱们拿他跟二姨太说事儿。大弟知道奴小姐在什么地方住吗？我哪知道啊！我先去趟奴家，大弟回来叫他找我去啊。去坐。光汉，哎，来来来来来来来。你快帮我看看，这幅石涛的画是不是赝品呢？啊，石涛的画，哎，局座，画我是真看不懂，哎，不过我爹懂。哦，哎，对了，你不是说你们家有幅唐寅的画吗？啊，有啊。哎呀，你看我这前一段很忙啊。能不能跟你爹说说，拿出来让我开开眼福啊？愿意，我爹肯定愿意。哎，你有什么事儿吗？局座，听说奴老爷死了。嗯，这个我已经知道了。啊，那我们就不派人去看看吗？我会派人去的。你有什么想法吗？局座。我是想，啊，
我知道。嗯，那我明白了，局座，那我就先走了。好好好，去吧。通知小姐了吗？陈老爷，让你操心了。二姨太，这话说的，出了这么大事儿，大家都应该过来帮忙。陈老爷，大家的心情我是理解的，不过这是奴家自己的事儿，外人就不要跟着掺和了。哎呀，你怎么死了呀？哎呀，你说你怎么死？怎么办呢？你招了一个白眼狼，把陈家变成奴家了。啊！你哭谁呢？我哭我叔公了。闭嘴！你在这胡说八道什么呢？阿姨太，我哭我叔公，我是我叔公的亲孙子，这是陈家大院。这是奴家，不是陈家。要哭上你叔公坟头哭去。土根，把他给我撵出去！哎，别！二姨太，我告诉你，这是陈家大院，不信你问陈老爷是不是？哎，这事儿别问我，别问我啊！我说了没用。二姨太啊，还是赶紧把小姐叫回来吧。对，把小姐叫回来吧。是啊，他都不认他爹了，叫他回来干什么？还不让老爷安宁啊？二姨太，小姐那是奴老爷的亲骨肉，不管奴老爷他高兴不高兴，小姐都得回来奔丧啊。哟，陈老爷，你还真打算管起奴家的事儿了？啊，村里人不多了，奴老爷走了，我不得管，谁管呢？是啊，二姨太，你想独吞奴家家产呢？奴家财产本来就是奴家的，用不着我独吞呢。二姨太，奴老爷走了，这奴家财产也没带走，这还有谁能带走啊？我肚子里的孩子呀，老爷本来就是要把财产留给他儿子。哟，二姨太，您嫁给奴家十年了，连个屁都没有生下来，怎么着，怀上了？谁的呀？谁的野种啊？这是？你别瞎说啊！我们老爷生前啊，喝了郎中的药了。郎中的药？什么郎中药能把肚子揣大呀？骗谁呀？哎，有才！我要吃郎中的药，我要生儿子。哎，你起什么哄啊？那不是二姨太吃郎中的药，那是奴老爷吃郎中的药。那让郎中给你开点药吃啊！你猪脑子！那奴老爷吃什么药不管用？那郎中没那本事。那谁有本事吗？那我想生儿子嘛。问二姨太，二姨太。哎，二姨太，二姨太，闭嘴！你们想干什么？啊？老爷刚一走，你们就合起伙了欺负我是不是？老爷呀，我的命怎么这么苦啊？你看见没有？他们和我欺负我呀！老爷呀，你怎么把我扔下就不管了呀？老，哎呦，二姨太，二姨太，二姨太，你怎么了？哎呀，哎呦，啊，快，哎呀，快退房！哎呀，二姨太，哎呀，哟，大弟，你来的正好。你知道天良在哪儿住吗？知道啊，赶紧去把他叫过来。快去呀！哎，真有你的！走，爹，娘，局座不让我插手这个案子，要不咱们干脆把……你没跟他说咱们家有唐伯虎的画吧？没有啊。光汉，我告诉你，这可是传家之宝。不怕贼偷，就怕贼惦记的，知道吗？啊，知道知道。可是爹，那咱们这个事儿该怎么办呢？要不去找找叶小姐，让她帮咱们跟她爹说说。行，那我先去了啊。快去。叶小姐，找我什么事儿吗？奴老爷被人害死了。您能不能跟叶局长说说，让我来侦办这个案子？我又不是局里的人，我干嘛跟我爹说？叶小姐，这个事儿对我们很重要。光寒，我不明白你的意思，我也不知道你到底想要得到什么。
叶小姐，我爹说了，想让我趁这个机会把永和大米给夺回来。光汉，这件事情我不太感兴趣，不好意思。哎，不是，叶小姐，叶小姐。光年，该准备的都准备齐了，时间也定好了。我一定要让杨成为你感到骄傲。没有冤情啊，这是。那你都看出来了？你要看出来了，不能恶心我。哎，老总，老总，老总，这吴老爷死的有冤情，肯定有冤情。你谁呀、啊？我陈有才，永和村的第二大爷。陈老爷是吧？啊，你带我进去看看。哎，行，老总，这边请。陈妈，陈妈，警察来了，赶紧把二姨太叫出来。是陈老爷。老总啊，在村里人传说，二姨太肚子里的孩子不是奴老爷的。啊，二姨太肚子里还有孩子？是啊，这二姨太到奴家十多年了，一点动静也没有。这不突然的，这肚子像吹气球似的大起来了。那男的是谁？这我不敢说。有什么不敢说的？说。村里人传说，是奴老人家长工土根的，啊，这倒挺有意思的啊。这奴老爷年老力衰，可是这长工却年轻力壮，嗯，也难怪。老总，啊，我想这里会不会是图财害命啊？你有证据？啊，那没，老总明断，我就是瞎猜，瞎猜。嗯。二姨太，土根来了。二姨太，你找我？土根，你去把张半仙叫来，让他到家里来一趟。哎。二姨太，警察来了。土根，你快去。哎。慢点儿，老总。嗯，应该叫二姨太啊，叫小姐回来奔丧。嗯，这倒是应该。哟，二姨太，您这是有孕在身呢。老爷死得好惨，你们。一定要替我给老爷伸冤呢！好了好了，二姨太，麻烦你带我到奴老爷的房间去看看。对对对，上奴老爷房间。陈老爷，你就别去了。哎，好，陈老爷，你先在外面等着我吧。刘备，你去四处看看。啊，请。嗯，这就是奴老爷的房间。是。你没有和奴老爷睡在一块儿？我怀有身孕，又失眠，老爷让我一个人住。哦，李警官。嗯，这是奴家的佣人，叫陈妈。是长官。陈妈，我问你，昨天夜里你有没有听到什么动静？我们都住在后院，你应该问问土根儿，他每天夜里都跟老爷巡院。土根儿？土根儿是谁呀？是奴家的长工，跟老爷十几年了，跟父子一样。哦，人呢？我让他去请张半仙了。
我问你们，这奴老爷生前就没有什么仇人吗？我们老爷没仇人。谁说没有？老爷跟陈贵家就有冤仇。陈贵？是。陈贵。陈妈，去拿几个大洋给长官们喝茶。是，二姨太。二姨太，您真是太客气了。哪里哪里。对了，能不能带我去你的屋里看看？长官，请跟我来。啊，有了。老总，有门路了吗？是不是？我说哪有这么快啊？那个二姨太同意让小姐回来了。说了。老总，一定要把小姐叫回来。哎，我说你这人烦不烦呢？啊？好了，我们先走了。老总慢走啊。收队。是啊，警察走。说呀。神气什么呀？呸！黑狗。就是拿钱，要钱。别吃了，走了。天良，你爹死了。出这事儿呢？谁也没想到，张先生给老爷择个好日子。明天、后天，啊，二姨太，只要大后天就是个好日子呀。二姨太，会不会太急了？张先生，那再往后呢？再往后的话，那就十天以后了呀。您看，张先生，那就定在后天吧。就这么定了，后天给老爷发丧。二姨太，二姨太。那好吧，那我就先告辞了。二姨太，小姐。小姐，你回来的正好，你爹让人害死了，警察也来过了，我让张先生给你爹选择了日子，后天发丧。小姐，
怎么样？这奴老爷够冤的。怎么了？村里人说呀，二姨太和长贡有奸情，害死了奴老爷。二姨太害死奴老爷？别听他的，别瞎说，咱又没证据。那到底立案了没有啊？啊，已经向局座汇报了。局座怎么说？局座好像什么也没说呀。哎，头儿，哎，局座。哦，王汉呢？有事吗？局座。嗯。听说奴老爷是被人害死的。哎，别听村里人瞎说。那这个案子咱们立案侦查吗？光汉，我觉得你怎么对这案子这么感兴趣呀？啊，没有没有，我是听他们回来给我说，我觉得有点蹊跷。哎，民不报官不究啊，啊？啊，明白。下去。哎。你们的局座不查了？对，不查了。那叶小姐怎么说呀？叶小姐对这事儿一点兴趣都没有。爹，要不咱们就把唐寅的画拿出来送给局座吧，一张画能值多少钱呢？瞎说，唐伯虎的画绝对不能送。那永和珍珠米呢？咱们不要了。是啊，老爷。要不送一副郑板桥的？郑板桥？我爹说这是郑板桥的画。郑板桥，哎呀，不错，真不错呀！啊，局座喜欢，那就留下。你爹舍得？我爹说送给局座。哎呀，别动啊！我自己来，我自己来啊！局座，奴老爷的那个案子，你看啊，你让我想一想啊！哎呀，好，好，好，哎呀！二姨大，这后天就出殡，是不是有点太急了？奴老爷不明不白的被人害死，总得等警察局查出凶手。陈老爷，那警察局十天半个月抓不到人呢。那就等他十天半个月。天良，你说呢？陈老爷，这人死入土为安，再说警察局不是来人了吗？让他们接着查嘛。二姨太，你不会不明白，这太急了，村里人是要传闲话的。哼，我还没听说谁让闲话说死了。二姨太，人言可畏，你干嘛要惹这麻烦呢？陈老爷，身正不怕影子歪，我还就不信这个邪了。这事儿就这么定了。既然你定了，你找我商量个屁呀！土哥哥，土哥哥。
里干什么呢？给老爷守灵。守个屁！你以为这样他就能放过你吗？我没想要害死老爷。人都死了，还说那些有什么用？现在要考虑的是，怎么对付活着的人。哼，看来这些人是不打算让我们安心了。那我们要怎么办？你去，把陈老爷叫来，就说我找他有事。小姐，老爷好像有冤情，我觉得土龟龟有点不对劲儿。老爷活着的时候，我和陈妈总能看见土龟龟进二姨太的房间。别瞎说。小姐，我没瞎说。二姨太叫我，我先去了。陈老爷，请。让他进来。是。二姨太。陈老爷，坐。陈老爷，我想了好久，好像没什么地方得罪你啊，你干嘛老跟我过不去呀？二姨太，你这话怎么说的呢？我怎么跟你过不去了？我也是为村里人着想，老爷在家里放久了总是不好。那总不能让那凶手逍遥法外吧？我跟你说过了，警察局会接着查的。到时候警察局要开棺验尸，你怎么办？二姨太，还是先跟警察局打个招呼吧。我不会让他们开棺验尸的。陈老爷，我知道老爷生前有对不住你的地方。你生老爷的气，可这人都死了，干嘛还跟死人较劲呢？二姨太，你这话就说错了。有些事儿奴老爷做的是不地道，可那都是过去的事。我跟死人较什么劲？陈老爷，我替老爷跟你赔个不是。你说吧，你想得到什么？二姨太，我要跟你说，把奴家的田产分一半给我，你会答应吗？你有病啊！看看，急了吧？二姨太，说不好是谁有病。叶星，把小姐叫来。小姐，二姨太叫你过去。
二姨太，小姐来了。我爹的事情，你打算怎么办？小姐，我身怀有孕，什么地方都去不了。你在外面别听那些人说三道四的，他们那些人啊，恨不得咱们奴家的人全都死掉了。我叫你来是想告诉你件事。老爷走的前一天晚上到我房间来过，他跟我说，他同意把大地家的田退回去了。无意邂逅，怦然心动，他的笑颜将我牢牢包围，从此想念痴情似醉，唯有回忆太美，梦境猝不及防，总被打碎。少不经事，胡乱期待，踌躇的我忐忑徘徊，沉溺在幸福无限回味，不顾一切追悔，他与我相隔千山万水。惊泪痕在心底，麻木了痛楚，习惯了孤独，道不明说不清，唯有心痛的痕迹，爱漂浮风中，心如影随形，远望他心盘旋不定，是否心相偎，旧日的情如醉，我将守护到沉睡，往事中总永世不分离，是否爱已失去，总有情难断，心如影随。